一个与神亲近的人怎么看得出来？他没有慌张，他没有惧怕，他没有仇恨，他因为有主与他同在，上帝本性中间的慈爱、圣洁、良善、公义，都变成他与人交往的一种本性的流露。因为他亲近上帝，就在上帝的本性中间有份享受了一种即时的分享，即时的分享，马上的，马上的。好的车跟不好的车不同地方，好的车呢，你要快的时候马上快，你要慢它马上慢，你要停它马上停。为什么呢？它是即时可以把它整个性命放在你的意志的控制之下。有一个人对我讲，他买了一部车，我现在不讲什么马什么什么牌的，免得你以为我是他的代理。他说这个车一个好处，我说什么好处？很听话。我说听车怎么会听话的？他的意思就是呢，即使我要什么，他都会顺从我。这部车我要加快，砰，马上有足够的储藏力，可以供应你需要的速度所需要的力量。你忽然就停的时候，它那个刹车功能就顺着你的意志，可以马上服侍你。哦，这种车叫做好车，所以不好车是跟好的车不同的地方在哪里？就是当你看见前面有危险，你要刹的时候，它不要停。啊，结果看那个路歪来歪去，哎呀，大概三次公车不要停，那就不好的车。为什么？他没有那个能力听你的话。他说我要你停的时候，我不要停啊，我再走走一下，嘣就撞到了。所以我听说欧洲有一种车，我也不讲号码了，不讲这个，他可以在九公车里面停下来，你开100英里的时候，咻，九公车里面停下来。同一种车，同样的 CC， 在另外一个国家做的，要19公车才停下来。有的我对一个人讲这个事情，他说：“那种车我不要买，为什么？我9公车一停下来，后面一定撞到我。”这个人头脑有相对论的那个反合性的思想法，那我就觉得后面撞，我撞不到的后面撞到我。但我告诉你，屁股坏比头坏更小事情吗？对不对？如果你撞了面孔坏跟屁股坏，哪一个好啊？你屁股坏了，穿漂亮的裙子还可以去跳舞啊。你面孔坏了，就没有人要你了嘛。就很简单的，多数车机器在前面，他连这个也不懂，算了。好，回到我们今天讲的了。所以感谢上帝，我们可以在神的恩典之下，你亲近他，他就亲近你，这样他可以给你即时的帮助，给即时的分享，而且那个时候就可以把上帝本性中间的道德功能、良善、公义、慈爱、信实、圣洁，就在你的生活中间表现出来。感谢上帝，你亲近他，他就亲近你。一个常常亲近上帝的人，很容易看得出来，他不是充满挂虑，他是充满盼望；他不是充满仇恨，是充满慈爱；他不是充满计较，他充满宽恕。他，你可以知道他是常常亲近上帝的人，因为他亲近上帝，就有足够的动能，使他可以分享上帝的恩典，有足够的这个潜在的力量，可以应付各样的需要。他有足够的这个盼望，可以在各样的困难中间，还是用喜乐的心来处理。你是亲近上帝的人吗？你给人家看出你亲近上帝吗？你要表现出亲近上帝的人所应当有的那个力量吗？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啊！所以你近上帝，你就上帝那种本性的流露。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就是这样自然，就是这样自然，就是这样的容易。很多很容易的事情，是在你一不懂其窍，就变成顶难顶难的事情。你一发现那个窍，你就得那个总原则了，你抓到了，原来就这么简单，很简单的事情。所以这句话很好，你亲近上帝，上帝就亲近你。